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香氛鯛，我以大米作为载体，这是我们粉丝强烈要求的，想看看这个香氛鯛在水下幼鱼跟留鱼的效果如何，针对性如何。这条野河的话，大家都知道，这个资源是非常好的，非常不错的。这个香氛鯛的话呢，它本身已经很香了，味道也很冲，以大米作为载体没毛病啊。我们主要体现的就是一个真实。现在直接打窝给大家看看它的一个表现如何啊。老样子啊，镜头抛出正前方，离岸边有个8到9米啊，现在水深应该在1米半。
大家看到了吧？香酚钛在水下的表现就这样子啊。我们实事求是啊，经常看我视频的朋友就知道，我们这条河的资源是很不错的啊。这个也没必要做对比啊，因为我下期还会分享这个南蓟加这个香酚钛在水下的表现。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收藏、关注加点赞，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，拜拜。